要前往布鲁尼岛。然后呢，我们刚开船上来，开车上来船上，然后这个船就载着我们一起去布鲁尼岛，然后在这边就可以自驾。然后现在外面还是很冷，我的手一直在发抖。那我们的车子在这里，是我们的车子。船 ，Sea Line。我好喜欢这个、哦。你没有吃另外两个，你就说你好喜欢这个。哎，你不能加那么多，你看剩那么少。所以呢？我看，我要拍你。干嘛？在录你啊？表演一下喝。哎呦哎呦！我们现在在一个海滩，布鲁尼岛上面的一个海滩叫 Two-Three Point。然后呢，这边就是好山好水好风景。漂亮哦！今天天气还不错，下午的时候都会出太阳，浪蛮大的。耶！我们现在停在一个小船会停靠的一个港口，这好漂亮哦！水超干净的，它前面有船，这里有几艘船，哎，到这里，哇，这真的很漂亮哎！看太阳洒下来，天气又很舒服，就算是冬天还是不会很冷。哇，水超级干净，哇！打你哦！我们现在要去布鲁尼岛最南端的灯塔，现在要爬一个坡，在这边还有一段，好累哦！然后呢，进去要门票，这是一个国家公园。我们刚刚在搞国家公园那个付钱的，搞了好久，因为他要自己付钱。自己拿票，没有人在那里帮你。啊，好累！哦，我们要到了，快走到了。
向。